现在时间是2026年的3月3日晚上11点45分。早上的台股已经跌了 2.2%， 771点，是不是变成全世界大户的洗钱赌炒啊？明天非常可能要跌破1000点了。毕竟2个月，今年1、2月，台股就涨了5000多点，如果不回吐个3000点的话，难道是要未来一次吐个6000点吗？正二真的很讨厌，你会爱上它上涨时的风采，但它下跌时的伤害也很恐怖。许多财经专家形容它就是一把两面刃，拿上它上场杀敌，所向无敌，但也很容易把自己给疯狂杀伤。那要开杠了吗？我自己拿0050与正二的股价相减做比较，日是负 213.25， 3月3日是负 185.85， 差值太小，还不到甜甜价，所以结论是再等等，还没到时机开杠，这是最后的上车机会，准备要一路向北。那00895富邦未来车呢？它前三大成分股辉达、台积电 ADR、特斯拉。2030年的远景想象中，我认为比特币的暴涨、自动驾驶普及、机器人横行应该很有可能会看到。再加上看了财经网红 Terry 的影片，2030年特斯拉的估值高达2000多美，等于是股价翻5倍。祝大家在回档过程能捡到够低的标的，好好赚它一笔。